喂，呢度系深圳公安打嚟嘅，你个仔咧，因为琴日嫖妓俾我哋捉咗。嗱，你想佢冇事嘅话咧，你而家咧就汇保证金去我哋户口。如果唔系咧，你个仔咧就要面临15日嘅行政拘留。哦，我即刻去银行。你唔好争我个仔啊！你唔好争我个仔，你唔好争我个仔啊！内地公安是不会以任何的名义要求汇款，如果遇到这样的情况，首先挂断个电话，然之后保持镇定，先尝试联络屋企人确定情况，然之后报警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请问你是陈小姐吗？啊，我是啊，你是哪位啊？我们这里是香港夜警处，我们查看到你有一份重要的文件没有领取，如果不及时处理，将会限制你的出夜警，请你配合我们的调查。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我要怎么配合调查？你现在到附近的银行汇款给我们做保证金，证明你没有犯事情。我们调查清楚之后再退还给你。香港入境处已经发出声明，不会以任何形式致电市民要求汇款。如果遇到有这样的情况，你有权向相关机构核实来电者身份及主动查证。喂，请问是不是黄先生？我们是什么电话公司打来的？我们公司呢 check 到你的电话 number， 就差我们公司10,000元电话费没还。这个呢是违约的行为，所以呢请你尽快还清这笔欠款，否则呢我们公司呢会入禀法庭向你追讨这笔电话费。有没有搞错啊？我没用那么多电话数据、啊、我又没打那么多电话，我哪有去其他地方旅行啊？麻烦你提供你的身份证和你的信用卡号码，等我帮你 check 一 check 啦。你等我一阵，我身份证 number 咧系。如果遇到自称某间公司的职员，请打俾相关机构去核实，或者打俾反诈骗协调中心查询。